拍谁？看，为什么我会有2个？等一下，我想打喷嚏。对不起，我打喷嚏有点大。早上睡，早上起，可是他没有早上起来啊，都下午才起来的。可是我没有要晚睡，因为我还要长高。就是因为我在讲姐姐的坏话，我不是天使。抱歉。虽然出现总觉得主播很适合开抖 M 骂倒台，请问主播有兴趣？喂，你说什么？等一下，我要打喷嚏哦，等一下哦。打斯卡鲁。哎，还有吗？等一下哦。等一下，好痒，鼻子好痒，卡在一半了。等一下，啊，应该没了。希望可以回本。等一下哦，有点想打喷嚏。啊，好了，买奈奈3周年周边，把这枚地形问题。也是希望2025年不要有任何那个在。我光今天就可以剪3个打喷嚏的段落，这是什么新年大放送吗？今天有个想法，然后就是尽力就好了，对啊，而且我也不是，我也不是全职主播啊，我要上班，我会觉得我每天都要打喷嚏，哎呀，好，中央有电还是中央电？那是个探险家，直到你膝盖中了一箭。拍谁？12题，要死大杀戮。12题是什么？我要写个惨字。原本你是哥布林，直到你膝盖中了一箭。我没有脸的。哎，有啊！东明在哪？有了。没有人要进来了吗？那我要直接按 member get 哦。我直接3个人玩喽，我要按喽。有人要进来吗？是刚开幕吗？我记得那个香港动漫展是不是第一个进去的人要有个传统，要有一个要有一个什么转身动作才进去。没有收入兔子洞，还有的没收到。打喷嚏看不到，打喷嚏闭眼睛看不到画面，我要笑死。本人在卖周边超拟真寿司模型，你还很想买？起床第一个想法，你买那个干嘛？因为寿司好吃啊，因为寿司好吃。Polo 在我开收益前1个月来的，等一下我鼻子痒痒的。就像加会员到现在，的那个元老级观众就是你，哎呦，好坏哦，怎么这样？我要笑死！哎呀，拍谁？塔斯嘎鲁。
时间攻击，笑死！小时候有风行一阵子，等一下我处理一下我的喷嚏。嘿咻咻，嘿咻嘿咻嘿咻，哎，好，解决它了，解决喷嚏了。嘿咻咻，嘿咻。好，哎，没了吗？啊，今天只有2个。等一下，我写一下吧。打喷嚏，咻，嘿咻，嘿咻。希望等一下笔不见。如果笔不见，我可以罢工吗？笔不见真的好难画。Close mask， 安安。等一下，我想打喷嚏。嘿咻，嘿咻，嘿咻，嘿咻。哇，ごめんなさい。拍谁。林果どこ？甜筒视状况偶尔用杯子，甜筒只接受。等一下我打喷嚏，哈咻，哈咻，哈咻。好了，对啊，有的饼干很难吃哎，都吃甜筒要用马桶。でもしさんこんばんは。我的颜色不一样。咻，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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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咻。哇，拍谁啊？ごめんなさい。哎呦，擦干净。等我一下，死的我也行，我不吃人类。我要打喷嚏，咻，嘿咻，嘿咻。啊，杨龙2，安安初见安安，腹肌训练是痒痒的，打喷嚏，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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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好了。你好，你教你唱歌，你唱歌就很好听啊！不能唱歌，我不会教你唱歌。芝麻安安，等一下，什么奇怪？你们，我要打喷嚏，啊咻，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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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咻。啊，好了，没了。等一下，好痒，等一下，哈咻，哈，哦，好了。那个可能有初见，刚刚是谁去洗澡？是你去洗澡吗？我有记错吗？我真的，等一下我鼻子好痒。嘿咻咻，嘿咻，嘿咻，嘿咻。你们接收到了我5000订阅第一次打的喷嚏。直播来凑热闹，发现超好看哦！真的吗？谢谢你。等一下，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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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拍谁？哦，又才回老家。嘿咻，嘿咻，嘿咻，嘿咻。我不当人了，啾啾上次，第一次的台词回还是第2次的台词？谢谢老师陪我到现在。等一下，我去打喷嚏，咻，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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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咻。哇，我回音没关掉，我的打喷嚏有回音。结束了，我不是新人，我已经出道半年了，我不是新人，救命啊！等一下哦，鼻子痒痒的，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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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好了，没了。晕船不累是什么？听起来超怪的。迷因台还是鉴赏台？可是目前没有迷因图啊。嘿咻咻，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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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咻。拍谁？去台积电。虾米的？等一下，我找一下。嘿咻，嘿咻，嘿咻。拍谁？ごめん。